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与 investing.com 网站合作为您呈现的市场一览播报。我是路易斯麦考利。上周五，希腊提出了新的预算削减和经济改革方案，但彼时仍没有达成一致意见的协议。会谈继续在周日进行，经历17个小时之后达成了一项协议。市场今天会密切关注欧盟峰会后的新闻发布会。上周五尾盘阶段，欧元对美元上涨 1.1%， 但仍低于早些时候的一周高点 1.1215。投资者本周会密切关注明天的德国 ZEW 数据，以及周四的欧央行货币政策决定。早期欧元对日元、美元对日元也分别上涨 2.33% 和 1.18%。 本周三日本央行将会就基准利率做出决议。其他方面，上周五加元对美元上涨，尾盘收于 1.2657。 接下来谈论一下金属交易。上周五由于耶伦提及美国将会在今年特定时刻加息，导致黄金走低。八月份黄金期货交割价尾盘下跌 0.11%， 收于1157.90美元每盎司，全周下跌幅度 0.48%，为连续三周下跌。同样是纽约商品交易所，九月白银期货交割价上周五上涨 0.78%， 至15.48美元每盎司。但总体来看，上周该金属下跌 0.52%， 也是连续三周下跌。其他金属交易，九月份铜期货交割价下跌 0.55%， 一周跌幅高达 3.53%。同时，上周投资者在密切关注中国股市的走势。交易者当前的注意点还有周三即将公布的中国第二季度 GDP 数据。纵观世界石油市场，伦敦 ICE 期货交易所九月交割布伦特原油价格增长 0.2%， 触及每桶59美元，这是继七月份跌至三个月以来的新低55.09美元之后的回涨。在纽约期货交易所内，八月份交割原油价下跌0.08%，尾盘收于每桶52.74美元。同样是七月七日曾触及三月最低价50.58美元后的上涨。西方与伊朗之间的谈判正在进行，根据伊朗高级官员称，如果协议达成，制裁会被解除，德黑兰将会增加一倍以上的石油产量，即每天超过200万桶。这也引发了石油交易者对市场潜在供过于求的担忧。本期节目播报就到这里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更多精彩敬请关注杜高斯贝电视。再见。